好，因为第一次挑战这个算是录影直播，所以因为过年嘛，大家都会买很多的这一种礼盒。然后我本身在大卖场工作，但是因为老板不是给我业配文，所以我也不要讲哪一个大卖场。那在过年的时候，有进了很多日本的这个礼盒，类似那种日本的礼盒，那进了很多，所以。我想说，我那一天就是看他过了年以后，因为他有一些保存期的问题，所以他会开始降价。然后那天看了，我就买了很多，大概买了22盒。那一盒平均来讲，大概150到200，或两最多1-2盒到250左右，所以我觉得是蛮划算的。那吃完了就什么都没有了，所以我想说就类似做个分享文给大家。那有机会一盒一盒开的时候，也是一盒一盒的介绍它。然后让大家去以后，如果在卖场看到，或者是去日本旅游看到的时候，也做一个简单的参考。那这一盒比较特殊的是，因为我那时候买是2月27号，那这一盒那个时候是2月28到期，所以就变成说它的价钱就是59元这一盒。那它只剩2盒，我就把它扫掉了。那一盒已经当天就吃掉，另外一盒虽然放到今天，但我觉得其实过一天也还好，所以我等一下就会再开箱把它吃掉。好，这一盒是59块，那我买了2盒，因为有22盒，我想说22盒不可能一次开箱，那这样的话，这个影片就太长，大家也会疯掉，我自己也会疯掉，所以我觉得一盒一盒开。好，那这一盒的话，它是双重美味布丁蛋卷一盒。那因为价格上来讲，都写的是只有写前面，所以我也搞不清楚哪一盒是多少钱。大概来讲，就是加起来大约是3195，也就是3222盒，所以就是说平均一盒大概就是200元左右。这个说难听点，在日本是不可能看到的。当然，集齐嘛，有的其实基本上大概都到3月20，像这一盒是到5月8号，所以还早，但它就已经在打折了，不赶快抢就没有。那这一个是京都抹茶烧果子礼盒。那这个的话是抹茶巧克力大福，像这个要到4月12，所以其实时间还非常的长。那我现在买22盒，几乎每天可以吃一盒，那这样的话其实也够累的。那这个的话就是北海道白色恋人巧克力夹心饼干，这个可能常去北海道人知道。那这一盒的话，但就很好找，因为它大概是它现在卖239。但是其实也剩下不多，因为我记得它刚开始卖下来是400多块吧，300块。然后再来这一盒是精选综合桃酥礼盒，桃酥可能大家都知道，那只是说日本的桃酥到底好不好吃，我也不知道，到时候再看咯。然后这个的话是神户巧克力甜点精选礼盒，玩神户的，那到时候再看。那这个的话是神户起司综合礼盒，那这个的话是北海道北之恋人杏仁巧克力夹心饼干，北海道限定，不知道常去北海道人是不是知道？因为我还没去过北海道，所以我不知道。那这个的话是西尾抹茶薄冰礼盒，那比较特殊的是。因为这个地方，他讲的是西尾，他觉得他自己的抹茶也很有名，他想要跟静冈争所谓的第一名跟第二名。那好不好吃？到时候我们查够试试看就知道了。我也到时候试试看看好不好吃。那这个话就一看就知道，就是草莓的红草莓小蛋糕礼盒，太多了。再来这个是安田牛乳夹心薄饼。就法兰酥吧，大家看，大家就知道，因为我不会把这个画面正反，所以现在字都反的。好，鸡蛋型馒头礼盒，这有点像鸡蛋糕那一种，然后里面灌馅，有的是卖外形，有的是卖这个造型的。那另外这个是北海道白起司蛋糕，像这到3月14，所以我等下会排一下这个到期的顺序，先把它刻掉。那这个的话是北海道起司猫舌饼礼盒，然后这个的话是小熊型馒头礼盒，
在这一盒富士山康门贝尔起司蛋糕。再来，哦，这一盒比较重，这一个是日本漫游，也就是日本各地什么京都、北海道、东京啊、博多啊，各地的名产可能挑个一两样。好，再来这个就是日式顶级味觉甜点礼盒。那有时候你翻过来啊，后面会写一些中文，那可能还是有点看不懂的话，其实你可以看它，譬如说里面包含几份，譬如说24份，这个字比较小，24份大概就是24小包，那你再用价钱去看一下，你觉得划不划算？大概就是这样。可是毕竟日本的东西都比较贵嘛，所以你大概来讲，平均一个单价可能是10元或20元，大概就是这样。所以遇到便宜的时候就要少，就是我每一种都几乎先少回来了。这个是大阪香蕉提拉米苏礼盒。哇，还有最后一盒，哎呦，天哪！这个是香的碎石怀旧点心礼盒，可能是类似我们就日本的小时候的这种礼盒，但是不知道里面什么，所以到时候再分享给大家。那目前为止，我就是买这么多，22盒。那刚刚我说的那个前面有2盒。然后等一下在开前面那一盒的时候，我再做一个分享，先把影片到这边，因为这样的话影片不会太长，大家看起来不会太累，就先这样子。